酵母蟹，今天来个酵母蟹拌饭。去掉两边蟹腮，两边蟹腮去掉。哎，然后蟹心太寒了，不要吃。夹，挤到大米饭上。这一半，看，满满的蟹肉。好，拌起来，用海苔拌起来。嗯，太美味了。好吃，嗯，蟹棒，过个蟹棒，好，再来点大米饭拌上去，满满的蟹壳拌饭，嗯。